么看说现在是不是说赖系要抢进这个中常会？桃园市长郑文灿难得让记者一路紧追，全程不发一语。郑文灿，加油！只对上前打招呼的党代表问候，郑文灿的态度预告这回民进党全代会后的中常委选举气氛跟往年很不同。尽管赖清德因为刚刚从日本返台，三加四隔离中不能参加全代会，但亲赖派抢进权力核心动作频频，传出屏东县长潘孟安就被点名是嫌命晋级，是不是也要帮赖清德布局2024？没有要选中常委。一连说了三次没有的事，就知道投票开始前可不能有任何差池。民进党新潮流系统两大天王，一是赖清德，二是郑文灿。这回中常委选举，新系预计拿下三席，亲灿、许淑华跟亲赖林俊宪笃定上榜，而第三席则是陈世凯拿下。结果出炉，预告2024民进党这一局，赖清德绝不缺席。大概民进党各系统都会尽全力了，当然会很竞争，因为这关系到未来。各系统在党内运作的实力，我们会努力。新系拿下三席，维持民进党内最大派系；英系维持两席。郑国会陈茂松续任，林佑昌取代陈廷飞上榜。永延会苏系各拿一席。绿色友谊跟民主活水由何志伟当选，态度青睐。何志伟一票。民进党这次的中执委、中常委选举，攸关两年后的总统大选、立委选举提名权，谁上谁下，攸关2024，就连同派系内竞争，谁也不让谁。三立新闻黄大峰、李维婷、庄慧琴、陈嘉文台北报道。